你这喉咙疼了有多久了？用过药没？我自己在家吃了点头孢，感觉没啥效果，而且还咳嗽。我一定要批评你，你知道为啥不？不知道啊，就是因为你自己乱用药呀！一感冒就吃什么抗生素，西医它用药它也是要分病毒和细菌感染的呀，中医它是要分风寒、风热。那如果是受寒引起的咽喉疼，一般还伴有怕冷啊、咳白痰呀、舌苔薄白的这种情况。你现在有没有痰？还有什么症状没？现在就是痰多、黄痰，喉咙还疼得很，嗓子那种感觉有异物感，还沙哑了，而且还反反复复。你舌头完了看我看看，舌苔是黄的，舌尖红的很。你这种情况的话，属于这种外感风热引起的。你要是再不来看，你的病会越来越严重。你现在回去以后可以吃点这个咽舒合剂，它能够清咽利喉、止咳化痰。就像你这种外感风热或者痰热引起的咽喉肿痛啊、咳嗽痰多啊、严重反复的这种咽炎问题，都可以是应用的。以后用药也一定要注意，如果你自己用药你分不清楚的话，你一定要来找医生，不要自己随便乱用药。你不要到时候小心病没治好，还把小毛病搞成给大问题了。